反正10天了2个星期了，我感觉啊，上个星期开始吃药。晚上咳还是白天咳？有2天晚上咳醒了都没睡着，就醒了就起来了，就基本都是晚上咳。咳了就醒掉了，就没睡了。就没睡了啊，有痰没有咳嗽？有一点痰，有痰，有时候咳嗽让它吐掉，我们就让它咳出来吐掉。舌症出来，那有点积食了。有点积食了。有点积食是吧？在新疆有10几天积食了，后面还好一些了，这2天又积食了。新疆吃了什么东西啊？新疆？爷爷奶奶喂饭喂的多。还有不要回去吧，好。吃也不重要，吃2天。你先吃2天，再来看看吧。是的，因为你上次也是吃了一副药了。上次吃了那一副就不烧了。退烧了。对。想要小儿安，保证3分饥与寒。像他一样，如果吃的太多太杂的话，就会引起积食，久而久之就会形成一种积食咳嗽。这种咳嗽一般是晨起咳嗽为主，跟脾胃有很大的关系。时间拖得越久，情况就会越复杂，治疗起来也更麻烦。久而久之就会损伤小朋友的脾胃，甚至会影响孩子的生长发育和身高。家长一定要及时去看医生，